众所周知，娱乐圈美女如云，但能同时拥有美貌和实力的却不多，而周迅就是一个。如今的她在娱乐圈中的地位可以说是非常的稳固。周迅出道的时间非常长，饰演过非常多的经典角色，她的演技也是得到了国内外的观众一致认可。大家都知道，年轻时的周迅真是家喻户晓的美女，她天生就是一张标准的瓜子脸，五官也十分精致，毛茸茸的大眼睛看起来很有精神，小精灵笑起来的怪异模样简直非常可爱，任谁看到都会被他深深吸引。1991年，周迅第一次演戏，就是得益于自身这双眼睛，被古墓荒斋的导演铁骊看中，出演剧中的小狐狸，而后还出演了红高粱、大魔术师、如懿传、如果爱等都深受大家的喜欢，也凭借大魔术师和如果爱这两部电影拿下金像奖影后。不得不说，周迅年纪轻轻就获得了影后，由此可见她是一个非常有实力的女演员。周迅走红之后，她获得的奖项简直数不胜数，除此之外，她的人品还非常好，在娱乐圈多年从来都没有炒作过，一直都是兢兢业业的在演戏，在对待剧情的拍摄时都要求还原现场，体验所演角色的感觉，即便自己会受伤也要完成与角色的对话，更加深入的了解所演角色的情感与性格。另外，周迅还经常做一些公益事业，也是很有爱心的，而且她的人缘也非常好，所以大家都说周迅是一个德艺双馨的艺人。不过她能达到今天的高度，可不是靠什么关系背景，她可以是一个真真正正靠自己一步一步走到如今的地位的。不仅长相方面，周迅格外有辨识度，同时她的嗓音也极具魅力，让人可以听声识人。如今的周迅已然步入中年，48岁的她如今看起来依旧是状态十分不错，皮肤状态也是不俗，就算是未施粉黛也相当白净清透。而在事业上达到巅峰的周迅，在感情之路自然也颇为坎坷，经历过不少段失败的恋爱，好不容易结婚，却又在结婚6年后离婚了。周迅的前夫是高胜远，两人最初是在2014年公开恋情，当时尽管两人年纪都不小，却甜如初恋，男方更快马加鞭陪同妻子回娘家见家长，并于同年7月风光举行婚礼，成为圈内最闪耀的明星夫妻。婚后初期，周迅和高胜远还是十分相爱的，时时刻刻黏在一起，合体参加了许多活动，看起来相处十分融洽。而且结婚后的周迅并没有放弃自己的工作事业，婚后期间时常参演许多电视剧，非常的努力。但在她结婚几年后，大家发现周迅好像一直都没有一个自己的孩子，因此许多网友都纷纷猜测，周迅为何结婚这么长时间了，却一直没有孩子。网上有许多吃瓜网友猜测，是不是因为周迅的身体不太好，以至于无法生育。也有网友认为周迅之所以没有要孩子，是因为她担心有了孩子之后会影响到她的演艺事业，毕竟周迅身为一个演员，生育后会给身材带来极大变化不说，还需要很长一段时间停止工作休养身体。但当然这只是网友的猜测，而真正的原因，周迅曾在一个访谈节目中说过，之所以自己结婚6年没有孩子，只是因为自己早期在工作上太过于投入，没办法去关心别的事情，也没有心思去想孩子。这其实她也跟丈夫高胜远讨论过这个问题，周迅表示她自己和丈夫在当初都没有做好为人父母的准备，担心不能给予孩子需要的陪伴，所以才迟迟没有决定要孩子，这才以至于到两人离了婚也没有孩子。好在尽管没有孩子，在这段婚姻期间，高胜远和周迅两人感情稳定，没什么争吵，就连离婚也是和平分开的。从这大家可以看出，周迅没有孩子并不是无法生育，只是她担心无法对一个生命负责才没有要孩子。不少粉丝看过节目后也是直呼总算真相大白了，毕竟周迅因为没有孩子被误会了好多年。对此你们怎么看呢？欢迎在下方留言评论。